大宝精密在1969年成立，是日本 OSG 在台设立的子公司，目前是全球最大螺帽施工的制造厂商。大宝精密致力在紧固件生产用的施工、牙板、牙轮，还有牙规，并进行在地化设计、制造及推广，并希望透过这样的产品线扩大的服务，客户可以更快速的、更有效的取得所需要的施工，帮助我们的客户再提升他们的竞争力。今年的扣件展中，我们针对过往高精度需要的往复用公牙的施工，进行产品的性能提升以及产品线的扩大。当螺帽生产的过程当中，常常会需要进行表面处理，在内螺纹加工的时候，会有不同的精度加大的需求。大宝精密透过这一次的产品升级，可以更具备有这样的更好的性价比，并贴近客户的需要。我们的螺帽施工呢，主要是应用在加工不锈钢的螺帽、汽车用的螺帽。螺丝的部分呢，则是有专利的螺丝。举凡应用在航太，还有我们的3C 产品，直到所有的家电，所有的商品都会用到我们家的商品。大宝精密以 ISO 9002管理来确保品质的质量，并针对量具有牙规，并有TUF实验室的认证，可以为客户提供国际级认证的品质保证，好让我们的国外客户都能安心使用我们的商品。针对这些高附加价值的紧固件呢，像是在专利的螺丝上面、特殊的牙型、高强度的螺丝螺帽等，在航太专用等等这些，我们会提供更优质的商品，并且因应全球在地生产的风潮，未来会加强在美国、南欧、印度、越南等市场的开阔力度。大宝精密在未来少子化的风潮之下，我们会积极与在地的各大专院校合作，进行人才的训练以及专业的研究。工厂福利的制度也会持续的改善，并落实公司在社会上的责任。未来我们迈向全面性的品质内置化以及研发、销售、管理更加的一体化，落实品质就是大宝的生命。